会唱那个周杰伦的歌。哦，想听。这有加分吗？就像你平常在 KTV 唱给同干广州的吗？双节棍，快使用光棍。你今天耳包很重哎，老师可以给个节奏吗？双节棍，随便你。快使用双节，快使用双节棍，呵呵哈嘿！快使用双节棍，呵呵哈嘿！习武之神，机器人者无敌，是谁在梦里风生水起？哈！我觉得是姐姐比较想唱。对啊，天传意啦，哎，从书主位哦，得将那个线数的在节目当中，冲过不他个他。你是人流来呀，总爱牵系。老热大擂台，老热向下來。大家好啊，來，請下大家好。係啊，係排泄下，今日係嚟供養特別雞巴。特別雞巴哦，哎呀，他個動好看呐。對啊，對啊，因為特別雞巴是就是用盡了全部人的那個。這個資源，力量，對對，因為他比賽人較唔會看呐。哦，咁要那開始都好看比賽好冇？好看比賽啊，但是有上時冇盤他個強鬆啊，我哋強鬆一下哦。所以你今邊特別雞巴個主題都乜嘅呢？我副卡人變啊，係他會衝。咁有可能？哈，有的有可能，有的也沒有這回事。對啊，吃豆黑暗用，我一眼望去，我覺得是這樣。對對對，亞布卡人就講亞布卡人對喎，我要什咩阿哥嘛，嗬，啊一啲羅妹嘛，總係會唱歌嘅，哦，真的哦。其他就冇嘛，聽什麼會啦？伊不會衝就好了呀。但不會唱，但是唱嘅唔係講特別好啊。哦，在你專業的眼光看起來沒有特別好。你都冇我專業啊。當然啦，你京劇歌王按都記咧，係冇？在放眼演藝圈看下去哦，哎呀，這個好像兄弟姐妹的那種組合都不會紅。有沒有姐姐很會唱，然後妹妹也很會唱的？有江蕙。哦，江淑娜，哎，有，咁還有，還有比如講於天大哥，哈，佢喺露台都一杯衝嘛，於龍，於龍係咩當我唱？一杯衝嘛，哦，還有冇？魏如萱、魏如云。哦，衝，哎，我們還沒 cue 你呢。我就是很想要幫你解救一下。對。那泡梅。今天我們安家怎麼搶到？哎，我們藝人朋友們哈。雲啦，還有只有恐龍，還有甚至弟弟也露台，帶着他們的家屬啊來這裡。兄弟姐妹來，有一個你一撒愁的啊，他自己坐着。那個是誰？看不太出來。應該是林演吧。他有推，他這麼巨星光芒，你覺得會嗎？他剛剛坐計程車來，司機以為他明星哎。哎呀，他是真的有藝人氣息哦。真的哈，有。其他吃都給清油了。但他這樣，等下再來揭曉他身份吧。等下賣關子啦，好，係啊，來，按那個馬上按照進行基本嘢嘅呢，好教嘅，好教嘅啊。啊，但是等下兄弟姊妹一路爆料佢啊，就互相爆料，稱讚佢，看他們感情好不好就知道了。好，來歡迎第一組啦。第一組係侯雲娜，還有侯子勇帶來後堂嘅歌曲。好來。強強的沙漠和望塞，落雨滴答滴，滴答滴。高帽嘅叫愛潮騰多，鬧鐘滴答滴，滴答滴。我沒有愛過，勉強去做空空，無憂擔頭。朋友未來，打開眼目中，停止了腳步，
爱可有破比哥哥，比哥哥，头爱破讲又破，又破爱比上天桥，比到最美的天堂，做得无烦恼。 天空已爱用一头，我梦见地嘅烦恼，天空不被出现了我。空灵空空有风风风，天发地发嘅天堂，洒洒空洞叫比哥，打开眼目珠。 天天嘅腳步，也可有破比哥哥，比哥哥，比哥哥，當愛破講又破，又破愛比上天高，比到最美嘅天堂。 做得無煩惱，做得無煩惱，做得無煩惱。哇！香口味都還不會衝狗嗎？真的呢。雲娜有子勇哦。 討厭他，慢言他姐姐，慢言他妹妹，哎呀，慢音團，你想得罪誰？哇，兩個都一樣，你們是 twins 吧？漂亮，好你真的覺得我們像 twins 嗎？沒有，我跟我妹妹才像 twins， 你給她看你就知道。哦。伊優秀的兩姊妹，哎，你家必須都都做得讀都給用啥？哎呦，成績都比從後。直接讀到了。不會啊，哦，啊，他們每次成績都很好。兩位好像在音樂的造詣上也都很厲害。哎呀，挺厲害啊。兩個都是古典老師，可以啦，古典起家的。嘿，錯。哎呦，哇，很厲害。雲娜是主修什麼？聲樂哦，嗓樂對嘛？哈，之前有給修過姐姐呢。 鋼琴，鋼琴，這樣搭配起來剛剛好哎。哦，一個彈鋼琴，一個唱聲樂啊。對，完美組合，都不用借由外力，對不對？上一輪，彼此要找 partner 很貴的。不過你用啥個音樂當紅有家合作嘛？常常合作，對不對？對，很常合作，但不會有太多摩擦啦。 反而是真的，反而是瑣碎的事情有很多摩擦。哦，那一定要的。就因為我在姐姐的工作室工作嘛，就我們在新竹有一個工作室，對。然後因為我就是神經比較大條一點，所以我很常會，比如說忘記關冷氣啊，忘記關電燈啊。然後小事。這你有付錢嗎？重點電費？我有付錢啦。哦，你有付。但是錢是姐姐付的啊，所以沒想到如果姐姐付，她生氣有道理。對啊。可是因為我會覺得啊，如果我忘記關了，你就幫我關一下。 但姐姐就會覺得說，你都這麼大了，還要人家幫你關，對你應該要記得啊，這樣。有時候他忘了關是一整天，真的，對，他就出去然後整天，這就是你不對了，哎，一整天的冷氣錢哎，對，如果又不是變頻的，那更貴了，而且好像是營業用電。 那我是姐姐，我也生氣啊！而且姐姐應該常常跟你講，公益都拜了，黑毛。對，但是在工作上真的沒有摩擦，我們的創作幾乎是沒有摩擦，就不能說幾乎，我覺得目前都沒有吵架過。頻率很相同。不是啊，你創作你一定要有每一個人有不同的想法啊，都不會有這方面的爭執。大部分創作是雲娜嘛，抽毛，我們同時，窮哈下，就是我們通常我們很
等于说我们尊重彼此的专业，也很相信对方，所以通常我们有一个 idea， 然后风格一出来就交给他，那他可能就做他的事情，对，那所以我们反而在工作上的摩擦是蛮少的，就很互相分工合作，对，分工合作。像前2年我们拿到那个新曲奖那个第1名的那一首，那个冷似一笔茶，去年对，去年对冷似一笔茶的那一首，我们的创作太多第1名，但我们创作的方式蛮特别的，姐姐你可以先讲，就是譬如说我就想说好，那我要做探狗。他没有跟我讲，我都没跟他讲哦。对，然后我就自己把轨道录好，然后编曲编好了，然后旋律大概写了一下这样。然后因为他很忙嘛，我知道他很忙，所以我就丢给他，而且我们都没有见面哦，我就是直接就赖给他。对，他就丢了一个档案说：“哎，你听看看。”对，然后就把歌词套进去。对，然后我就打开来，然后我跟他说：“我现在还没有感觉，我酝酿一下这样子。”等我酒喝下去。我不喝酒的，他声音这么漂亮，就是没有受过摧残的声音啊，没啦。一讲就伤的，但是等到档案之后，可能就突然有一天，可能有1-2个小时的空档，我就坐在电脑前面开始听，然后我就觉得，姐姐今天写探狗哦，然后我想说，那我的感觉是什么呢？我想写喝茶，但我也没有想过喝茶跟探狗能不能合在一起，我不会这样想，我就是觉得我就是一种感觉，然后呢，我就把我想要写的东西套进去，再传给姐姐说，你听这样可不可以？然后就变成一首歌了，对。然后我就突然想到一个点，然后我就去查，然后想查，我们就把客家的那个哒啦啦啦啦啦啦。对，我们就把它放在音乐里面，然后就是完全无违和这样子。对，所以我们的创作有一种天生的默契，好像是，而且我们不太会质疑对方。就是姐姐如果想做探狗，我就是尽可能的让我可以贴合她，然后她知道我想写什么或做什么，她就会让我去做。是。古典型的探狗是怎么样啊？前面就是 Tango， 你说古典？对啊，就是。好吧，那噔噔噔噔噔噔。噔噔噔噔，对，这个就探狗的前身，探狗的节奏差不多，对，就想那个卡门嘛，爱情不过是一种，对，像那个，对。不过用啥一副卡影哦，2个人2姐妹一起走上音乐这条，应该是姐姐先嘛？你是看着姐姐背，你觉得姐姐是你偶像吗？然后你很想要跟着做，用啥从小就很有天分在。做这件事情应该是阿爸跟阿妹，对，我爸爸妈妈。你们是音乐世家吗？真的啊，爸爸妈妈妈妈是唱歌老师，对，然后妈妈是爸爸有教她弹琴，然后妈妈是去唱歌比赛认识爸爸的。冲头比赛弹钢琴，应该爸爸什么乐器都会，爸爸什么乐器都会，他就是指头，对，他会国乐、西乐、小提琴、萨克斯风、吉他都会，钢琴。爸爸也是没朋友乐手，就是什么都会，都没有一样精就对了。没有，爸爸都很精，都亲力，还蛮厉害。我爸爸会吹唢呐。还会吹唢呐，对。那人家如果要初3的时候，他会去帮忙，也可以支援，请支援没有了。所以我们小时候连国乐也要学啊，像我学的是董箫，姐姐好像是古筝吧？我也学过古筝。对，然后我是董箫，妈妈是扬琴，所以这些乐器你们家里都有？有，然后我们还有二胡，可是我不会拉啦。我要不考是你钱，没有古典乐，然后还要学东西方都要学起来，两边我们还要看公词谱。公切黑公的那一种，什么公六公切黑公，你看我们都记得说有吧那种就是宫中调式嘛，北管南管那种上学子语的那个，像打扬琴他们要看的那种，对，就是因为爸爸觉得那快失传了，然后大家学一下。给后代用姊妹咧，还表演很好，对，有继承家业下来，真的好厉害哦！我觉得还可以。但是你们之间就是，例如说，有时候在玩音乐的时候，我们会有一点，例如说过程上比较枯燥乏味的时候，有一些什么比较轻松一点的方式嘛，让你们度过就是练琴啊，是干嘛的那种？我觉得有一个蛮有趣的是，我跟姐姐2个人只要碰在一起，我们就会玩得很嗨。对，然后我们常常会自创一些小游戏。这个游戏其实可以大家一起玩，我们可以4个人玩，我们可以4个人玩，因为太多人玩会很困难。真的。对，这个4个人玩就是玩这个游戏不是，就4个人玩的话，是因为它这叫节奏的游戏，因为我跟姐姐很喜欢玩节奏。然后我们等一下就是有1、2、3、4、5、6、7、8嘛，然后大家要去选择你要打几拍，第几拍。所以如果你今天选3，假设罗哥你选3，你等下3你就要发出声音。你可以用这样，也可以用呼，你也可以吧。都好，都可以。对，然后大家可以选择自己要的数字。好，那1到8是吗？对，那我们不要太难。主持人先选。好，罗哥先。
好，3。一个数字就好了吗？总共有8个，总共有8个，你也可以选147或是128也可以，都好，可以某一条线。嘿，好吧，可以重复吗？我选4好了。好，选4。不能重复，不能重复，所以每个人都要一个。对。本来罗哥选3，我想说选7嘞，结果你选3，37了就对了。那我选7。4跟7，那姐姐呢？那一定要有1呀。对对，因为1很重要。那我选1。难得你是好，姐姐，好，那我就8。好，那所以我们等下就是这样，1、2，我慢一点好了，1、2、3、4、5、6、7、8，所以我会是1，罗哥是4，对，然后是7，娜姐是7，然后姐姐是8。所以我到4的时候，我就要发出声音。 Right， 对，好，然后我们试一次哦。好了，好，那我先要蹦。没有到4，对不起哦，1、2、3、4、5、6、7，来蹦。差爸，哇，玩不上。等一下，没有，你要有一个1、2、3、4。老师可以给我们节奏吗？你们要不要下来玩一下？是1、2、3、2、是4拍的吗？1、2、3、4、5、6、7、8，一拍2可以1、2、3、4、5、6、7。音乐人在玩这个东西。1、2、3、4、5、6、7，来蹦。蹦。蹦。嘿蹦。罗哥，你一直唱到5。哦，真的吗？不是，我是有 delay 啊。对不起，我没 get 到，是我的。对。罗哥其实他就是选4跟5这样子。我今天你不觉得我一直勒背吗？有因为我昨天喝太多了，对不起。OK。我们有时候会在6拍半，我现在还没醒。因为毕竟我们有 jazz 的感觉。难怪你会有对感觉 jazz 对。但我跟姐姐玩的话，就会玩的再难一点。哦。就比如说我打。你们要直接示范一组吗？1457，这不会玩？那我就2。玩到我们录影结束啊？不会啊。你们要听吗？我跟姐姐要。好，假设我可能就会抓，那我抓1457，我可能就会蹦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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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蹦。8、8、8、2蹦8、8、8、8、2蹦8、8、8、8、2。然后如果越来越多人玩，就会越来越难。可是它就是一个可以训练节奏感，同时又很有趣的东西。一神七哎！对呀，这样让我有点想要阿卡贝拉这种。对啊。这种感觉。但是今天我们的重点来了，重点还有姐妹戏长时间，要让你们2姐妹互相爆料。有没有发给妹好好讲一下？你先爆料好了，我先爆料。对啊，好啊，姐姐。不是除了电费之外，也可以啊。先爆料。我先爆料吗？好，你先。因为我大他蛮多岁的嘛，那所以我看到他的时候，他就是小妹妹。真的看得出来蛮多岁。对。我刚开始不好意思讲。是，然后现在为什么要讲出来？大概大几岁？10岁。1万多吗？不止。超过。超过。用真名看出来。真顶哦，超过。什么意思啊？一轮呢？中间听太久了哦。这个要问爸爸。爸爸还是几位瓦良不行吗？跟罗哥一样瓦良啊。然后呢，姐姐。然后啊，小时候，他小时候啊，就是来我房间了。然后他有一次就说：“姐姐，你还帮我捡个海水。”我就说海水是什么？就是海水啊！你快帮我捡海水。我就说什么是海水？他就这样，你帮我捡海水。我就说那是刘海啦。海水。应该很轻松的时间吧？对，可爱就是童言童语啊。然后他就是想要我帮他剪刘海，但他就说海水。对。还有那个量肚子的啦。然后他小时候就很喜欢看歌唱节目，然后歌唱节目不是都有一些广告嘛？对，就有减肥广告。然后有一天他就拿那个尺，就是那个叫什么皮尺。我们要先提前，因为尹飞就是矮身影给死节哈，比较胖。太 Q 嘛，然后大家会取外号叫我什么面包超人，所以我就觉得我一直肥嘟嘟、胖嘟嘟的这样，所以我很在意，就那个减肥广告嘛，你知道，就觉得我也要很瘦这样。好，大家已经知道前情提要之后再来听。对，然后呢，然后他对，然后他就有一天很兴奋，就拿那个尺就过来说：“姐姐，你帮我量一下肚子好不好？”我就说：“为什么量肚子？”他说：“你就帮我量量看嘛。”我就说：“好哦。”然后我就蹲下来帮他量，然后我就发现怎么没有动静，然后我就看他一下，他就憋气，他就整个把肚子缩得很小，然后一直不讲话。不知道嘛，小朋友就觉得我只要这样就会很瘦，然后我就说：“你怎么在憋气？”你是在自欺欺人就对了。你看我小时候就知道就是
就是你觉得你这样就会比较瘦，可是其实没有，对。那我要来爆料，就因为差很多，所以其实我印象当中最明显的，其实是姐姐常把垃圾丢给我。垃圾？对，然后我就会拿去妈妈房间，妈，你看姐姐给我，然后我妈就说，哦，这垃圾啦，你干嘛拿这些东西？我就是记得这个。对，没有啊，其实因为你看我们女生，不是我们女生，我们都会收集卡片，小时候都会收集卡片，少女会收集信纸。有没有啊？真的吗？我有这一段。我的年代，然后就会收集很多女生的东西。那我长大啦，然后我就觉得我的妹妹需要，所以我整理房间的时候，但她没有问妹妹要不要。对，然后我就把一堆东西，对，放在袋子里面。在妈妈眼里那些都是垃圾，就对了。你是不是故意拿去给妈妈，让妈妈骂姐姐？我其实原来，我今天帮你点破盲肠。没错。没有，我不是这样的人。不管用版引用机或义务修，感情了以后，黑猫现在还可以一起合作，就不简单。对啊，尤其是音乐方面啊，公司开发，在音乐方面一起这样发展哈。嘿啊，又发展了好，继续加油。谢谢，客家音乐这个贡献好不好？哦，他贡献可多了嘞，配唱的人很多嘞，真的。现在是云娜老师，IG 阅览量很高，只输下面那一组而已。听说按赞量都1000多个的。对啊，你怎么知道？啊，都会宽啊，我刚跟罗哥爆料，我都有给你按赞，你有发现吗？有，茫茫人海中我有按赞，很厉害，按赞数1000多个是非常高呢，真的。加油，继续加油啊！哎呀，下次再一起来爆料，好不好？好 ，OK， 谢谢，谢谢，多休息哈。好了，杀了。哇，杀了俩组就是 YT 第2名嘛，第1名在这嘛，第2名来了。哎呦，恐龙偶像还有林生之在后堂的歌曲。好来，谈个啦。哥哥会带着你去作乱。我有一个邻居啦，一起哦，叫做呢，我看弟弟应该就把弟推出去，然后门口在屙屎啊，然后讲屙弟个海的地方，心太跳，然后这样很过分哎，功夫哈，用心配有，有看到屙屎该哈，就会矮，好，然后你抱歉。相知相爱相随，缘的爱就像风中的花蕊，短暂又美丽，掉落随风去。感应的缘分线，注定难相随。断了线，眼多清空一黑。假使有来生，不讲已变心，只怕来生难再相遇。茫茫人海里，奈你深多年，让爱在你手中留下。
就像风中的花蕊，短暂又美丽，掉落随风去。甘愿的缘分线，注定难相随线。甘愿的路断了线。 愿多情空余下，假使又来生，不惊伊变心，只怕来生难再相遇。茫茫人海里，奈你心动意，命会在你手中留下印。假使有轮回，不惊伊变心。 千山万水也袂倾倒你，花在你手中的影，命爱在来世相依。假使有来生，不惊伊变心，只怕来生难再相遇。茫茫人海里，奈你情动意。 在你手中留下印，假使有轮回，不让你变心，千山万水也袂倾倒你，化在你手中的影，让爱在来世相依。 大厨啊，哎，我们大厨啊，哦，刘明大厨啊，哎，给他一嘎直住，哎，他长得不像大厨啊，大厨应该是那种哦，肥啊，肥啊，我啊，你是周仔，素菜，周仔啊，周仔吹，哦，啊，你腌仔嘛，冇呢，冇生肉啊，冇生肉，听听啊，哦，是宗教信仰关系吗？冇呢，做上些就会就周仔吹啊，就是冇生肉哎呦，哦，贴片，觉得某。 这样比较有特色啦。你是载车做最后一男。这个可以点呀，这个。冇呢，我就高考还有上电视节目哎呦。哦，上电视节目。去国外教课。真的。国外教课。 国外搞课，香港啊，新加坡啊，哦，那真的是知名的老师。哎呦，感谢，用题都很优秀的，真年轻优秀啦，你讲真年轻优秀，唔讲你两三三都冇买枪诶。面皮一盆的，做俩就是面皮盆啊，里面训练落去，佢头摆就是一3分油嘛，因为紧张啊，你啊紧落去，越来越红就大头针。 冇给一下给用啥感情？给不会大头针，给他会大头针。我故意的啦。对，我就让他那个反驳我。用兄弟，先介绍一下老弟弟，对不对？我们刚刚讲了他的简历，用兄弟的感情应该不差吧？真好。都会抢法脸เลย都俩推背嘛，一起奋斗，对不对？哦，有度过很困难的时刻吗？有吗？刚来台北的时候，冇买个钱呐，那个薪水懂少，跳价是不应加薪，跳少嘞，哪一家店？哪一家店？讲出来，我们把它放送出去。付完房租啊，吃东西啊，其实冇买个凑买个钱啦。东东北漂的后上英雄冇做。哥哥就要天数啦，因为从吃东西啊，佢要本来一些钱那样。其他都冇钱的，我天数呢。哎用冇。这真的兄弟情。你好啊，从这感情就按好嘛，两啥向阿发脸胎嘛，黑冇？黑阿婆秃的，两啥都黑吗？阿公阿婆秃胎的。哦，啊哥哥会带着你去作乱吗？不会有，带头作乱，带头作乱，做嘛个乱？讲一则故事好了。来。这时间啊，因为按不条去出去搞嘛，吼，因为就搞到痛嘞，痛欢喜，哦，啊弟弟讲，哦，俺上去学死，你上去学死，不过俺，因你搞到按痛，你要去学死，你要，就扫兴了啦，我说，你去该骗人不卡，骗人不卡，不卡该学死，不卡偏爽哦 boy，有一个邻居啦，吼，佢穿屋。
哦，哎，故作呢，我喊弟弟去该调试很调试，你就把弟推出去了。门口该屙屎啊！然后讲屙啲该海的地方度，心态调啊！这样很过分哎！真跟心态。203俩牡丹牙隔表了黑毛。某人然后有搬家了。有搬家了，现在敢讲出来，不然邻居看了这节目就知道。可能大完就搬走了。隔天就看到该海，就在那边他们在打扫了。有狮子，那个英国佬都会叫的啊，没有会按用。各位有按太结果是林胜志，偶尔啦，大家今谜底。还有雷迪嘛？还有雷迪啊？都也没迪，而且也讲出一张迪。系啊，讲出一张。嗰時有看到兩次嘅花，哦，還有買好高嘅事情。法聯功夫，法聯大農大富附近。功夫哈，用心朋友，有看到歐世界哈，就會嗌，嗌老你抱歉。壓露台，哥哥指使弟弟行動，這樣子哦，合作無間這樣。還有買好高的事情。還有小時候啊，我們跟哥哥很喜歡打棒球。哦。所以講就是那種下午啊，天氣還很熱的時候，會第一副卡迪度打棒球，還有副卡外面後湯。阿公阿婆就阿公就會罵個，哇，你那個田這是個大球哎，然後就把我們球拿去丟掉這樣。又丟隔壁鄰居是不是？是這樣結怨起來。然後隔壁鄰居的玻璃又破掉。對啊，就很容易打球，然後打到應該副卡迪度，打個檳榔啊，打個買東西，打個一副卡。哦，這時間沒懂夜小哈。唔過公司採訪還吃到恐龍偶像啊，給一照顧給身旁的人。除了講工作夥伴之外啊，對付卡影聽球一照顧。有好啦，有好，有好啦。尤其係對阿婆嘛，還有弟弟來台北一起奮鬥的弟弟。有啊，弟弟該結婚有冇？哦，我就結婚咧。有該去公證結婚啦。哦，我就冇偷偷啦。然後爸爸媽媽吼，阿公阿婆講吼，就出來，然後我要翕一張樣片，哦就會弟弟，然後佢啊，該本樣吼，啲兩位，哦我就翕相嘛吼，然後就有看到該阿公阿婆、爸爸媽媽啲後輩，我就幫佢看，你看啲相片好看冇？哦，你看，然後他佢講好看，唔啲阿公阿婆本來，佢講好看，我說你看下後輩有滿年，我就就抽獎就哇，你吃到一感通冇？係啊，當感通啊，係上到有啲嘅機會啊，冇上到，有相片，哦，兩個朋友，阿公跟爸爸吼，後輩係粉紅色街吼，係媽媽阿婆，背景全部都是你親戚，是不是？背景全部都還有朋友跟爸爸吼，在左邊，左邊，所以親戚朋友全部含來就做嘅，但是冇比弟，給他一個驚喜就做就會大合照吼，給他朋友根本就沒有來啊，有來，今天今天客家人咯，唔係客家，佢係客家人，湯唔是客家話，你看，甕面，係啊，你看媽幾咩湯冇啦，湯冇嗎？湯也是嗎？甕面，一點點，甕面，你聽得懂嗎？說你很漂亮，漂亮的意思，面就是臉漂亮。對。你回去再收看我們這一集，我們下面會有翻譯。講你好話。你怎麼可以這樣欺負弟弟老婆？可見從小就是感情很好。周德陽永州表示說，連這種關係都很好。對，他不會生氣。那把哥哥這樣對你做，你覺得有什麼樣的心情？當下就是當一個紀念啊，因為一生中當然也是登記嘛，所以就是家人留在一起就很感動。但是為什麼你登記沒有找家人來？因為我那天比較趕，所以我想說登記完了之後要回去上班。是有這麼趕？所以後來爸爸媽媽家人都來的時候，就說啊，就不要去工作了，工作那都小事，這樣。先恭喜，你可以請哥哥，他會包大包。我先幫他答應。唱歌有點貴。我跟他又不熟，你叫我包大。你跟恐龍熟啊？沒有，可以的。對啊，那恐龍今天要難得感性了，有冇發同亞露台講？哦，以後啊，希望呢露台呢，啲工作上唔好聽啦，因為他真的是我早上起床，怎麼都不在了，就是出去。
所以你们在台北也都一起住。大强哈，大强哈，哎，哦，有大强哈，没跟我大强啊，没，互相照应，莫痛甜哦。因为他都是傍晚才回来哦，然后晚上回来还要工作。哎，对，又在那边。你不会更累吗？你每天发片，就轻松，就很快就好用好。哦，给他个工作形态冇强烈啦，莫痛甜，照顾好自己的身体。体察要较注意到诶。哦，哎，因为它的路程是有点远的，很危险，要小心。对，还是会担心。哇，你这哥哥，哎，我好难得听到你讲这个。骑车也要小心。我很小心，因为你知道我会骑车少了一只手。对，那你要更小心。你没有少了，你只是断了一只手。对，我断了一只手。我现在骑车大概时速5，这样够安全吗？放周的，周的，我脚都要放旁边。你会不会太慢了？骗你啦，我是安全驾驶啊。哎，不过2次采访哦，哥哥的叮囑，我注意哈，哥哥真的很有心。那你有这样的哥哥，有什么要抱怨的吗？冇啊，真嘅冇，你也要感謝一下。對啊，感謝佢。都感謝我哥哥嘅照顧啦，從細都兩個安胎嘅，都冇嘅爭吵啦，就蠻照顧我嘅啦。咁啲吵呀，係啊，叫佢數藝啊。這點有像兄弟。冇啊，好教啊，就互相照顧啊，都感謝。哎，廖永梯。真的。都在他們的領域上很優秀，對，感謝以後繼續加油，繼續發展啦，繼續加油，已經很優秀了，現在是要好好照顧好自己的身體，用梯度強用，還要更努力啊！哎，好，什麼努力？謝謝兩位，謝謝，好，來合作休息。可以嗎？開始個有書看一家之主的英國就吃到給一面書，常常上一家之主。基本上伊主菜示範哎。好來，撒下來。撒來，嘿，起家位還有 Cindy， 好來。帶來好聽的歌曲哦。100種顏色，我們這節目好逼人哦，這個。不是，我真的很緊張。我剛才彩排的時候還好一些。可是我看哲偉哥一直搭着你的肩，對，因為他給他是要這好給力哦，這很溫暖。他是這樣子捏你，捏我，你又唱錯，我偷捏你了。思念無無停，
节，相依的暗晡跳出困意的相片。晚黑的伊在天空的天，不是在过目眦恋恋，奈为什么讲每一夜跟你重逢见面的时间？爱情的两声音，你听了好来，记得你此生的永眠。Cindy 看得出来容颜是不错了，但是歌唱技巧就是哎，用啊用啦，咩以后啊，上分嘛，舞台上分啊。緊張，唔使，貼拜上天師，你要介紹一下兩樣嘛？哦，你係愛情妹妹，老妹哦，有槍啊，有槍啊，有槍，你有差幾多歲？8歲，8歲哦，可以了，差唔多了。哎呦，冇俩意思，講用啥都有啥，因為哲偉哥。跟羅哥同年才看得出來吧？他真的很會保養。哎，這年一會看看雲娜的表情，你看那雲娜，你什麼表情？他們同年，雲娜做好表情控制哦。你是覺得我長得怎樣？太老還是？長得很像你這個年紀應該有的樣子。還是他太年輕？我沒辦法講。冇啦，12個正經一會保養。懂我保養。羅哥其實也保養得很好。你表演，你保養不在臉，你保養在身材，在韻味。已經快60歲了，這個對啊，有某桌嗎？東西。某桌啊，真最近要拍一些照片，我在想說，哎，是不是要去打一下？不用啊，他們會幫你 P 啊，P 成韋禮安不是嗎？交給後面的人忙就好了啦。M 哦，要神錘練火，倆還是在發。哎，歡迎歡迎，歡迎 Cindy，妹妹我見過啊，妹妹見過啊，我見過。你有去給她？我有一次有在一個地方剛好碰到，就稍微邂逅了，不是稍微聊天的聊了一下，哦，對，一個吃飯場合啦。OK，是賭溝。你有這一支，有用麥克風，對，不是總統天師啦，替拜了嗎？替拜總統天師哦，處女秀哎，就被哥哥逼來了。對呀，我們這節目好逼人哦，這個不是，我就是很緊張。我剛才彩排的時候還好一些。哥哥跟你講的時候，你們沒有。可是我看哲偉哥一直搭着你的肩，對，因為他這好給力哦，這很溫暖。他是這樣子捏你，捏我，你又創作我偷捏你啊！從小捏到大，真嘅，因為佢要差唔多10年嘅時間冇喺台灣嘛，佢家喺香港，古時候講佢客家話一細細的唔記得嘞，然後他中間有一點一直想要唱的廣東歌。街香港的離婚啊！幹嘛？這邊某嘛街啊，又沒什麼，對不對？下一個會更好。現在很平常啊。羅哥紅包討回去嗎？他結婚的時候我有包，有，所以那個還我。甚至那羅哥已經不是第一次見到你妹妹。冇啦，這樣是這樣是同班同學嘅事情。我見到羅哥廣東話應該講到比客家話還好。發音哦，哎，麥克風好嗎？發音客家話好。按用公益的每一張啊。杭州的，杭州的，唐也是，茶八 C， 那不就是有點像義兄義父的感覺嗎？他從 C 就後8歲冇啦，冇到義父啦。我覺得我就是啊，我有點姐姐媽的感覺。因為佢當到姊妹的朋友，全部都差不多年紀。我出去我都是被叫大哥，我就是大家的大哥。哦，你是孩子王，還好不是叫大姐，也可以哦。還有一些男生的朋友還是會一樣啊，因為照顧嘛，一定要照顧啊，真嘅。不過佢哋有姊妹妹對，就是對我就像親人一樣，沒懂照顧我啊。對啊。按從 C 你有蠻照顧亞羅嗎？你上都按講 C 嘅時間會本人，你會不會幫他？會不會有一些登徒子？絕對會，因為他，我跟你講，他國中有多少人追他？他第一個男朋友多像吳奇隆啊！哎呦，真的還是就是吳奇隆？不是，常常在家就要接他上課。如果卡人會說啊，C 某人管他後，他孤後了，每次男朋友都在遠遠的地方等他。中的青菜不給你教出來的。你看你 C 不，你妹
因为佢最细嘛，那这个小学的时候，因为那时候我已经国中国小6年级，国中了，那同我还有一个弟弟嘛，还有一个小的弟弟。幾位俾人欺負，俾鄰居欺負，真的哦，給他同學，你也叫他去上廁所嗎？沒有，鞋子裡，因為嗰陣時我們是透天嘛，就2樓，然後我們家沒有什麼人在阿婆嘛，然後跟3個孫子這樣子，樓上都沒有什麼人，然後有時候說他欺負你是不是？好，把他跟他弟弟騙到我們家2樓，然後我們全部扮鬼下啊。就這樣哦，就扮鬼嚇他，扮鬼嚇他還然後他就精神失常。我跟沒，他就很害怕，後來都對他很好。我就跟他說，你再這樣的話，我們家的祖先善惡到頭終有報。我跟你講這樣子，哥，我有咬回去，咬回去。除了嚇他，還咬人家。有一段時間懂聲音的嘛，懂會咬你。我有真的很大家都很怕他哦，因為他會咬人。然後他是家裡最小的，因為那時候。爸爸媽媽很想要生一個女兒，就生到她。所以說實話 ，Cindy 有這樣的感覺，就是欺負不能欺負的女孩子的感覺。有哈，有兩隻阿哥啊，2個哥哥，對啊，就是我跟弟弟都照顧他。你中間還有一個弟弟，還有一個弟弟，對，弟弟是軍官退伍，對，也是很照顧這樣子。那在我們的眼裡啊，我們都覺得哲偉哥其實都會把我們當成妹妹，都很照顧。你是他親妹妹，你覺得哥哥是一個怎麼樣的？哥哥在工作上啊，因為我印象中，因為我差8歲嘛，那我很小的時候，他其實已經是高中的時代，然後再來就工作，出來台北工作了，然後他非常是嚴謹，然後雖然很嚴謹，我是慢慢，我住台北之後，慢慢才有共同的生活圈啊，慢慢私底下才會講笑話什麼的，才哲偉不講話的時候，臉部表情是蠻嚴謹。對，然後尤其他對妹妹的話，他尤其會。比如說做什麼事，他就是會你沒有做好，他要求很高。沒有，他說你這個這樣沒有禮貌。對你也會哦，那你真的自己人呢？他都說我們做得很好。他還摟着我，不是真的摟着我，他很想。好，有個唱詞啊！但是他對工作很嚴謹，對正事非常嚴謹。但是我要講一個笑話。這個笑話什麼笑話？是。爸，那個哈，就是有關我爸的，因為我爸前幾年過世，那他是突然過世的，主動脈破裂，他是破裂。那我們是前一晚就趕快下去南部接他回來，就不急救不拔管，我們就整個就一個晚上就把整個家裡從靈堂弄好，我們大概10幾個小時沒有睡覺。然後我們有共同朋友來上香，那他是長子嘛，因為我們你知道長子哦，就是人來的時候，長子在旁邊講招呼說，爸現在是幾下來寬儀咯，保佑他平安。就有我們一個共同的朋友，他叫什麼？你先聽我講完。我哥就因為我已經我真的很累，我真的很累，大家都哭得很慘，哭得很慘，哭得很累，已經弄很。那我那個朋友叫 Tony， 然後我就說，哎哥，那個 Tony 來上香了。他說爸 ，Peter 來跟你上香了。然後我就在旁邊，我還講2次。那個本人就說。Peter 真的很慎重、很沉重來跟你上香。第3次他還是跟我 Tony 啦。我私底下比較痛啊，時代下他少跟他們開玩笑或什麼，就可能真的是麥克風，就是因為可能是哥哥的關係。古時候講可能因為。有阿婆투胎嘛，就啲老輩一本太家己講，爸爸媽媽冇啲身邊的聲音呢，做唔得好快。不管喺露台啊、露眉，我對他們要求就是其實很高，所以他們有時候都會就長兄如父，就會很抱怨說為什麼我對別人都比較好，或者對他們比較嚴格。很多人都這樣啊，對自己家人都很嚴格。不過我知道你是刀子口豆腐心，為了你好的。刀子嘴，對不對？懂嘢啊你。親到家庭那樣用。但是以後我還是不要叫錯名字。對，不叫錯名字。但是今天不會有以後了。對，亂說。對。有時候那個人來的時候，對，這就是自然嘛，吃演，還是要吃演。你講根本以線2條狗的來合唱，
对你们两个来说是很有特别意义的歌哎。Cindy 是第一次跟这首歌合唱，对，为什么特别要选这首歌？因为《永远》这首歌，我觉得对你们两个来说都是最经典的代表歌。我知道，但是对他们2位来说都是很有意义的。哦，对，那当然。因为我们都是阿妈秃胎，阿婆秃胎，阿婆秃胎，阿婆也是蛮突然就走了。那这首歌是哥哥写给阿婆的歌，那我觉得有机会跟哥哥唱，当然要唱一首很有纪念的歌。对，那虽然我知道他今天应该想打死我，你现在被应该淤青了，我觉得。对，但是我们会把你们唱的那一部分剪掉。我们节目不做这种事情，对，我们都是 one take， 对，走音就走音。包括你刚刚那个很惊恐的表情，我们会留下来，做成那个片头这样子。那今天觉得妹妹的跟你一起合唱的，因为这首歌对你来说意义那么大。对啊，因为虽然係T版呢，向他唱兩首歌曲，兩首歌曲有特別有意義，不管你唱得好呀唔好，唔過我知道這是一個很棒的一個記錄跟回憶。對啊，本來就是這樣啊，有時上是兄弟姊妹共台嘅東南的嘅。係啊，真言東南。什麼鬧嘢？對，真言什麼鬧嘢？我雖然皮笑肉不笑，但我是真的謝謝。因為後面就要很精彩咯。嗱，呢兩首歌曲 T 版啊 ，T 版啲小河岸開演唱會嘅時節啦，佢嗰陣時啲香港，佢很特別咯，就跟當時的經紀人啊，還有一些寂寞的串通好。因為我他第一次唱這首歌，我非常的緊張，然後又是第一次這樣的創作，哇！我唱到一半的時候，他突然出現，因為那你後半段不就不用唱了？網絡上影片很可怕，我哭到很慘，因為那個種是懂你嘛，小河岸真的很多人，然後他突然出現，然後都沒有跟我講，因為我本來有約他，我說你要不要回來帶小朋友回來我演唱會這樣子，然後他說我沒有空結果哇！那一場真的是讓我到現在印象非常非常深刻，這就是兄妹之情啊，這個還有我也很謝謝他，因為應該有參美成發歌都冇結合，比如講冇表演啊，冇通告啊，也係講就屬於較少啦。係啊，我跟你講，人就是這樣，你在很不順的時候，就會越來越不順。有一次我去士林哦，表演完我手機掉了，然後就跟他講，他就把他的名牌包賣掉。然後給我錢去買手機，還有讓我過生活。這件事情我都一直記在心裡。你名牌包太多了啦。他說不要跟我老公說，我現在是前夫了。我應該不用把包賣掉了。你是不是因為賣了那個包包以後就離婚了？也沒有，還好。我是想他還我錢，所以說我賣了包包，沒有開玩笑啦。他可能那時候想說，我賣了這個包，我老公買一個更好的給我。搞不好。不過我也忘了我其實真的忘了這一段。他就是這樣，他個性沒有。我想很多。有的事情是哥喜歡嘛，感覺就做得很順。倆講啊，這樣記得，我真的很，我會不會記得那種？對，這應該很難得哎，因為這位歌很難得，就是他都有什麼辛苦的事情給我空氣。對，對。你好像比較像我妹妹。我不是嗎？其實我們是願一下雪，拿個碗公來願一下雪，我們兩個可能會融在一起。根本是種難得的機會，真的。係啦。一種感情，講真的。係啊，如果生下來不管用買希望自己家成肺也好啊，身體也好，全部顧好了，因為家生也沒胎嘛。對啊，就3個小孩啊，大學畢業，然後現在念大學的念大學。那現在應該是比較輕鬆的時候。對啊，那你現在目前在做什麼？我是做美容業行業，我是紋繡老師。對，你發動多錢哦，他有很多執照，他有一個房地產的那個房地產的執照也，對，考了很多執照。一直在學習啦，一直在學習，然後自己在創，都是自己在創業這樣子。這個你們就有像了，永遠都在創新的路上。對，必須要一直進步。一看就是生意咖那種，哎呀，那因為我碰到他的時候，他也是主動來跟我打招呼啊，對。然後對，這個人是誰？然後就是你還包過紅包給人家，然後也不是。沒有去嗎？沒有來。我哥每一次都提。
礼耶，你知道罗大哥吗？罗大哥包过红包给你，每一次见到我就说，你看这罗大哥包过红包给你，我说是要还回去的。当然啦，等他小孩结婚要还回去。啊哈，你讲这个说真的我也不记得了，就像哲伟哥真的很会记得，他就受人点滴，他会涌泉相报。所以刚才有听到哪边要包的，是不是？弟弟啊，他的婚宴11月，好，刚刚听到。哦，那妹妹当然是希望我哥多照顾他自己，因为他所有的工作，他所有的时间大部分都摆在工作上面，他的成就感跟他的生活真的的工作，没有脱离到。那我觉得他有时候好好放松自己，然后对自己好一点，好好照顾他自己，然后照顾他的身体，然后他自己的梦想啊，自己想做的事情，可能又会更有更棒的实现。对，轻松又会事情，你不能比你自己还不爱你自己。最重要的是，你要先能爱你自己，才能爱。我居然这样比手画脚，不会，没事。他很容易对他自己真的很紧张，对，所以他变要求别人也要相对的也要求。所以上次那个爸过世那，我也吓到他，哇，他 Tony Peter 对，整个傻傻的父亲，对，真的很好笑，我觉得真的很好，我要可以亲自表演。他真的讲3次。我跟你说，马龙讲，都是那个，他眼泪都掉下来。对 ，Peter 啊，载你哦，去南部上来，然后给来看人家报邮给啊，然后看那个。我是 Tony， 没有，他第一次还这样，然后我一直讲，他说我是 Tony， 我说哦好 ，Peter 啊，我是 Tony， 后来他应该自己就说。我不好，我是 Tony， 不是他自己改名叫 Peter， 我真的好了，不会发生这种事情，不会的，不会，都不会哈，都不会，平安健康，谢谢神蒙开嘎，谢谢哦，谢金娜姐，谢，用妹啦，中央妹共用姊妹，中央，杜总对啦，连他抹茶啦，黑毛，谢谢哲伟哥还有欣姐，是谁？好，接下来这一组就不得了了哈，接下来这一组。真的是吉娜和杨马基，就是我的 twins。哦，我有一个双胞胎妹妹。哦，他两做的马基啊？没有，他就是嘉怡。艺名就知道哎。没有，他叫嘉怡。那为什么要养马基？因为他就想要用艺名。大家都叫他马基老师，但他不给去给他讲。哦，待会还不会走的那狗哎。他很会唱那个周杰伦的歌。哦，想听。这有加分吗？就像你平常在 KTV 唱这种感觉做的。这有双节棍。节棍。你今天耳包很重哎，老师可以给个节奏吗？现在是哪一种？双节棍。随便你。快使用双节棍！快使用双节棍！呵呵哈嘿！快使用双节棍！呵呵哈嘿！习武之神机器人者无敌，是谁在梦里风生水起？哈！我觉得姐姐比较想唱。对啊。像是有条神功法，不管度过哪个事情，但是怎么办？法总是披
会记得。I said call on me, you can always count on me, yeah, call on me。做你拯救嘅朋友哦，人生路唔管大風也係落雪，我偏要強下手了嘅，baby。Call on me, call on me, call on me, call on you, call on me。哦，行一步两步，行到路嘅盡頭，跟你數，跟你胸部走攀。Oh baby, call on you, call on you, call on you，眼裏係一生嘅盼。哎，不错啊，对啊，懂好啊。这大下本嫌都冇一堆好啊呢，真的。冇啊，你还庆贺给100嘞，好冇？这是最好的一口吹，他感觉非常惊艳呐，对呀。你看我们两姐妹，除了长得像以外，默契多差。你们长得像吗？我们是 twins 啊。等下我们有 gay show 嘞。你们评评理，他们长得像吗？萧煌奇老师，我觉得很像。什么萧煌奇老师？我觉得很像。哎，哪里像？哪里像？蛮像的。中间哦，他引以为傲的中间吗？中间，你是说这中间？哦，这边不像，谁？我们就这里不像。哎，两个肉妹啦。肉妹。哎，马姬。秦肉妹。秦肉妹。酸秦肉妹。你好，你好。罗哥好。哎，为什么叫马姬？我叫 Maggie。哦 ，Maggie，哦，那就是像大牛、Daniel 一样的。对，然后我又刚好姓杨嘛，所以就是羊跟马跟鸡3种动物，你看他们两个。真是聊在演员哦，他也是做美业的啦，小羊羊、Cindy 一样，小马马、小鸡鸡，是不是啊？哪里怪怪的？有啊 ，TPS 线2条狗，我们真的被制作单位设局，真的。影片里用啥不能凶，会充满狗哎，就算慢啊。这个不过这歌它有一个 TPA 跟111啦，因为我们本来就想便宜行事嘛，就冲一条它简单的啊，有青豆的、慢狗的啊、key 啊、慢狗的啊，就理所当然的啊。制作单位就说啊，你这个歌特别下本爱落妹，其实调下给条狗下本爱落妹。哦，可能有，觉得讲人，嘿啊，用啥？这是写来骂我的。某，我没有骂你，没有，这是实话。哦。好不好？给梁时他盲听的时候，给就讲两条狗会下来吧。那个没有问题。他说，因为你说脾气不好，还有傲娇，这2个是华语，我听得懂。哦，就像我那一首《芭蕾》，就是写给我侄子的。哦，真的呀？没啦，没啦。古时制作人咪就讲，哎，做得先2条狗的嘛。有冇时间后 TP 练习嘛？哦，但通得懂我啊。我们毕竟有杨家的 DNA 啦，还行。对。我没有想到大家都这么认真。因为根本爱就，他讲我同他练习啊，跟我们试，你就动作了搞就好。结果我们在彩排的时候，他真的是来玩的，就是没有特别的。刚刚看他真的是蛮放松的，对，唱一唱还会。而且中间他有一段呢，我怀疑他在对嘴，因为他没有发出声音。你为什么要讲出来？我真的听出来了吗？他没有发出，因为都你在唱啊，然后他就他对的很像哎。知道单位他因为莫个情还不卡赢了，要么自己懂跳。每次我家里来，我都要帮忙。不，制作人本来就是要把它用尽啊。哦，真的。罗哥，你要给他用尽吗？我下次会不会看到罗嫂？对，应该很难。又是要解绑。不过这也难的啦，就秋风调下炸比狗公的嘛，这其实也是一个我们家人的回忆，对不对？姐姐对你好不好？不好说。你前面有大字报，你不能看一下吗？乖。我对她很好啦，姐姐对我很好啦，对，只是她在家里的地位其实还蛮卑微的。真的。从小她就逆来顺受。因为Andy全部卡人脾气都唔好。我算是脾气最好，我就是我们家负责沟通的桥梁。哦，这个我承认。所以你反正生气的时候就一直吃这样子的。可能也是没有，因为小时候压力大。因为他是歪嘴鸡，然后他都要吃好的，
所以不好吃的就留给我。哦，难怪你是要讲这个吗？不是，我是说我们两个互八头的那个互八头，就我们讲一样的话的时候，因为这个时间啦。有蛮好搞的。就会跟嘎斯公你共用共同一批发的时间，我们有一个彼此的游戏，我们就互相打这样子。就看谁先打到对方的头嘛。就例如说，我们就说给你10公斤这样。然后我平常反应都超慢的，对，我只有这时候10公斤。哦。所以他的10公斤都在他身上。对，所以肉都在我身上，是因为这个游戏来的。你是要讲这个？哦，那跟我们男生玩不一样。男生是，就是我们从上面玩或从下面玩，会一定要买空用啊。对啊，刚刚的题目对啊，我是一个没有姐姐是一个姐姐是一个傻大姐，就是平常看起来聪明伶俐的，但是其实她对身边的人真的都很好啦，然后就是很无私的付出，所以常常吃亏。你背很熟哎，对我背得很熟，一定没有他常吃亏啦。但是我觉得像他，就是因为他这样，就是很真心的待人，所以他人缘非常好。对，然后跟大家相处都很融洽。谢谢，这是真心的。他人缘真的很好，他就是他没有心机啦，没什么心机啊，对大家都一样的。没有，我也是有分别的。是吗？对啊，我比较喜欢的，这是我这几年这相处。感觉的，真的哈，我对罗哥没有心机，因为我都要蹭你吃嘛，我全心全意为你付出。不过正经的吃菜发黑有一半人问你讲，你觉得我是一个怎么样的姐？那时候刚好我人生也有一点迷惘这样，然后就这样，我还记得他的表情就这样，傻人有傻福。他给我一个这个表情，然后傻人有傻福。我说我是你姐，你要用共来。不过对啊，这一句话，这个古人传下来的一句话是很有道理的。哦，没黑啦，那我就接受。不过给黑一 V， 没黑亲后给老妹啦，他很讲义气，但他偶包非常重。嘿啊，就从根本一不来准备后，他本来准备好不是要这样穿的。对啊，你刚刚在后台的时候看到是把衣服是脱掉的嘞。对，但他后来去上了厕所，然后拉不起来，他就决定穿个外套。我最后拉链还是没有拉上，所以我只好穿。他是一个偶包很重的人，然后他偶包重到就是他有一件很荒唐的事情，我觉得一定要拿出来说一下。来说一下。他就有一摆同来讲啊，因为你跟我出去聊嘛，他就每天早上我跟你说一件事情，你看发现一件事情，讲什么都有鬓角。我说有吗？他说你不信，应该有那个风流肩吧，对不对？黑马没有人问，你就讲我有研究过，你不信，你去看那个谁都有鬓角。我说可是我没有鬓角哎，他就说你没有很合理啊，我没有合理吗？你给毛。他没有鬓角，鼓手呢，给当你9顺条，他每天早上要画，不是，他会粘，他会拉一根头发出来粘鬓角。鼓手给就会一个。那你今天为什么没粘？他其实有跟嘉恩讲，我刚刚有跟那个嘉恩讲，郭师傅说，对。但是因为今天有拉这个头发，鼓手就猛粘嘞。我觉得这件事情蛮荒唐的，但也是他一个写照。你要觉得很开心，他是鬓角。现在很多美女是有胡子，他们我有跟他讲，我有刚刚有同一共，他觉得胡子不行，但是鬓角是美女的象征。他就是有一些他自己的那个强烈的印象，美女真的要有鬓角。喝啦，都可以。你看云娜是不是有鬓角？云娜我看。云娜要是没鬓角，你就尴尬，就尴尬。她有哎，你看，她也是粘的耶。俺妹有好不好？我妹也有，Cindy也有，Cindy也有。真的，我也有，好不好？真的，Cindy也有哎。但你没有啊？那我们男生如果有的话是怎样？就帅啊。就帅啊。可以吗？那等一下请他帮我粘一下。Yuki 就会长得，他因为看起来很精明，然后有点高冷这种感觉，长得一挑的这种庸哎，但是他其实也是个傻大姐。他有一些生活上很无用的知识，就是很有用或很无用的知识，他都不知道。这傻大姐是不是遗传到你爸爸的个性？你是说彪哥吗？大概彪哥9%吧，9%可能是从他那边来的。因为彪哥很可爱啊。对啊，他就是我们其实一家人都是蛮活在自己世界里的，有那种风格。对啊，他就是蛮生活白痴的这样子。有没有什么话要跟姐姐讲？姐姐哥哥。没有，罗哥在这之前，谁是哥哥？你不要。之前这样。他有一个特殊技能，很厉害。真的啊。对，
哦，他很会唱那个周杰伦的歌。哦，想听，这有加分吗？想听这一趴吗？有这一趴。我刚刚已经唱那么烂了，还要再不会啦，不会，你刚刚那个一开头有吓到人家，真的吗？然后后面就是对虚掉了，哎对，后继无力。周杰伦就像你平常在 KTV 唱这种感觉，做得吗？这我双节棍，我使用双节棍。你今天偶包很重哎，老师可以给个节奏吗？没办法，他真的有偶包。把音乐下去他就不会了，哎来啊！现在是哪一种？双节棍，随便你。快使用双节，快使用双节棍，呵呵哈嘿！快使用双节棍，呵呵哈嘿！习武之前机器人者无敌，是谁在风生水起？哈！我觉得是姐姐比较想唱。对啊，因为姐姐一直 cue 他，结果是姐姐想唱。你没错啊，他平常根本就不是这样的，偶包真的很重哎。不习惯啦，踢100来。麦克风拿起来讲话。哎，看你们感觉应该是常常会吵架的那一种哦。不会，其实不会。不会吗？我觉得还好，都是他自己在生气。对，我都不知道他生气。他还有一个排名，看有排列的地方，排名。我是他惹他生气的第1名，我觉得很光荣，我还赢过她老公哎，给她老公听1名，他有自己一个排名，就是惹他生气的第1名是我，第2名是她老公。为什么？你自己解释一下。因为我老公就是很喜欢逗我嘛，他通常都是故意要惹我生气，但我姐是无心的，她永远不知道我的点在哪。我觉得这真的应该要给他第1名。不过有场他的有时候点很奇怪啊，就像有一班人里泰吉嘎有瘾上瘾嘛，那我们就叫披萨回来吃，就会泰吉嘎跟他吃披萨，可是等人全部到齐了，披萨已经冷了，然后我们就要开始吃了，他就在旁边顺通 murmur 给就讲披萨要吃热的才好吃，然后我就说这温度我可以。然后给她老公没天天来讲啊，她老公就说我也可以，然后我们就继续要开始吃，然后他又觉得好像没有人 support 他，然后后来他又继续 murmur 说，可是披萨真的要热的比较好吃。我说你可以拿2片去微波，然后老公就跟着我说，对啊，你可以拿2片去微波。然后后来我们讲完这句话以后，她老公是你的传声筒？不是，他就是可能知道这个点他会生气，一条丝哎，然后呢，讲完这些以后，我们就吃披萨嘛，也不以为意，我没有发现他不见了。他就不见了，有人就会转衣服卡在时间，就是请。他就夺门而出了。没有，他就上去3楼跟猫在一个房间里面，然后就一请讲要转咯，他就讲哦，他就说好，然后他就说要走了这样子，然后我就回家了。隔壁用你给他老公同来讲，哎那天你知道吗？马季很生你的气，我说怎么了？发生什么事？他就你那个披萨的事情啊，我说披萨怎么了？他说就刚刚那个过程，然后他就说我姐真的是。她老公明明跟我讲一模一样的话，黑毛，其实会对爱就不是。那你也太容易生气了嘛？没有，真的，我点真的蛮多的啦。但是那个披萨应该不是这样子，就是这样。应该还有我开过早餐店，我可以一字不漏。不要跟开过早餐店的人辩论。那应该蛮不好相处的哦。其实妹不会啦，他是一个很有义气的人。其他朋友都交往已久，都交往很久，然后朋友也都很挺他，但他也很相挺我，共识采发。他的义气用在我身上，就会冲来，每100放转些时间，他都会买我100张专辑，我1块钱都没有给他少哦。真的没有打折。那你买，我别人都打折，就是拿去那个现在不是很流行那个交换废物有没有？就是圣诞节的时候，就把吉娜的那个专辑拿去。你干嘛看着我？没有，因为我知道你会接话。我有去那边交换。是不是你的那个专辑也有被拿去换？没有啊，对我换到你的是礼物。你不觉得他才是我这种交换礼物？有，现在有，还有。现在是流行交换废物。对，交换就是把家里用不到的，然后一些你知道就是。所以那100张完全就用不到，就是交换。没啦，里面有送吹衣啦。给用时还要做业务工作的时候，每年过年就是送我的专辑。真的，还有我爸包的那个牛轧糖。过年的时间就是过年一包。你爸包的牛轧糖真的蛮好吃的，真的好吃。对姐姐这样从小这样相处到现在，有没有比较感动的事情？
其实应该可以讲个3天3夜吧。哎呦，真的。那对给这你以后没有啦，他真的对我很好啦，虽然常惹我生气。对我太难捉摸。我印象比较深刻的是，我大概结婚前，我就给他一个 deadline。就是给他一个时间，然后我就说有没有可能就是用你的才华，然后帮我写一首歌，专属于我的歌，因为他有帮他朋友写过，然后结婚的时间对，然后他本来说他要演唱他。我本来就有一条歌诶，我那新婚快乐，我就讲莫爱你结婚的时间，我就冲2条，说我才不要是写给人家的，对，你要为我写一首这样子。但是他就是一直对啊，对情歌，然后他就始终没有灵感嘛，然后后来我就觉得我姐真的没义气，江郎才尽。对，然后我到婚礼当天呢，才发现原来姐姐。他这段时间呢，就是到处去搜集所有的亲朋好友，包括我老公那边哦，他的阿公阿嬷，他的海外的朋友，然后妹妹、兄弟姐妹这样子，然后他剪接了一支影片，祝福的影片。对，我婚礼当天才看到啦。然后我当天其实。就是真的也蛮感动的，对，因为我觉得我简直就不是人，我怎么还一直要求他写歌这样？对啊，对，但蛮感动的。那你觉得影片好还是歌好？如果我觉得影片真的好多了。哦，比歌好。你是在讲《康浪 U》这首歌吗？没有啦，《康浪 U》真的也没有。不是，好，讲不出来，不要讲了。好了，回去休息。好听，就到这了。好 ，OK， 谢谢马基，真的，反正把家人都用尽了。对呀，我们下次看。谢谢你愿意来上节目了。谢谢罗哥。对啊，这人生的第一次。马基老师他也是做美业的，有在那个南京三民站附近的做美业。帮我打广告，谢谢。那不是跟他抢生意？不会，那是前辈，经理姐姐是前辈。好了，谢谢啦，谢谢。OK， 谢谢。好了，讲完了吗？有要补充的吗？赶快就走了。还有没有想讲的？有没有什么要爆料的？没有，没有什么料好爆，她的料才多，好不好？她怕她老公看这一集啊。好，今天谢谢我们艺人朋友带他们的姐姐弟弟来哈。亲友感情嘅兄弟姐妹，谢谢。啊，没看到杨落梅，按讲的落梅哈，一讲的落梅。好了，好，按看下一团精彩的节目了。听下来看哦。你是人流来呀，几多岁了娘呀？真的。去做83了娘。73呀？83啊！83。我好小呀，我身份证不给你看了嘛。真是看不出来。三国音乐会，哇！今天的节目有请到那个田春义啦，丛书组的哦，丛书组的，得奖那个选手来到节目当中，冲过不他个堂。冇错，记到哦，都係非常的有經驗啦，即係嘅比賽都會看到咩事來嗰樣嘢，鬧嘢大亂。對，非常傑出的選手啊！冇錯，等下好訪問佢，先問佢衝過，先分享第多名嘅，第4名嘅，第4名嘅，哎呦，強香嘅哦，用春連帶來3個字。我來談過啦嚇。
原來係咯，係嘛啊，人家衣服，係咪？人家衣服嘅你田春義啦，係啊。哦，咁厲害啊！耐住衣服啦，係啊。我衝咗衝門睇下糖，係咪？今日有人也比過啊。哦，咩要比過？係啊。哦，好多嘢冇錯，跟住我要上一個田春義。田春義都係自己本獎啊！哦，做東嘅片人啊！三國志咪拿過嚟啦。哦，三國志拿過誒，對咗名。第一名。平班族咧。平班族冇。睇三國。對唱拿過拿你第一名、第三名。哎呦，2、3名都有拿過。厲害哦！很強哦，跟人家從書組喺一度4張有辦法去參加。70歲滿。 70歲哦。所以我今年3 V 都有70歲。是70咩啊？70。哦，人生70張開始，係嘛？哦，對啦，好唱歌唔會老，所以我忙多啊，啊，忙多，你看，啱啱出世啊，我冇資格去比賽。哦，古時嘅全年級嘅比賽經驗真多嗬。哦，應該多哦。有冇神奇嘅事情好搞？冇啊，就好搞你啦。好搞，你是比賽唱愉快都好咧。哦，比賽時間有發生乜嘅事情？比如我緊張也很用嘅。咩啦？要拜增加限後上冇乜有經驗嘅。嘅上台時間，誒麥克風沒關係啦。啊，我要唔啲啊，就唱我都冇聲啊。哦，咁用㗎咋？你就用嗓我嘅方式嚟唱出去。咪聲嘅方式啊。然後停下來，那個。主持人走來再幫我弄，同大佢張有唱啊，有人似架傾嘅，唔係嗌傾嘅，前一部演員啊，一本重新來一遍唱嘅就出嚟啦。哦，幾好，哋係要100幾飛啊，哦，即冇經驗啦。結果冇入圍啦。哦，冇入圍，可能要影響到心情。對，因為加下糖啊，為什麼用唔唔？引起市民講把聲音了，嘅聲音當亮，當尖，當高，伊幾啊70歲年紀嗬，做得72咯，72咯，哎呀，做得唱到安尼，個不得了呢。哦，伊厲害咧，唱年19年冇來啊，係啊，冇人叫啦，有啦，拿第2名過了就沒來了。是嗎？係啊，你唱多叫嗬？到嚟會多叫。嘅唔怕，記得你冇按碎粒字，係哦，因為佢哋係順風嘅關係。哦，有可能。哦，頭擺嘅主持人冇按細，啊冇按太啦，冇按太。所以唔盲識看歌記嗎？冇咧，盲識看歌咧。唔過同阿公查一隻詩聽聽。哦，安尼啊。阿公描嗰個詠春法。哎呦，查一隻詩。咁冇人日親戚朋友哦。幸福嘅片。幸福係啊。冇錯咧啦，冇錯叫咧。哦。有可能我親戚咯。有可能啊，相用嘅啊。可能有啦，我爸講，強林啦，嚇，個那邊當到親戚都辦。出亞內台做啲關係啊，對冇？啊個有乜個羅家總祠啲銅鑼啊，係啊，所以都那樣咪唔掂。那永福嘅總祠啲嘅太海嘅片。對啊，哦，太海。佢每一間而冇咁樣，但是羅氏都當多啊。哦。係啊，叫做強逼嘅，十字逼就強逼嘅。哦，係名人想我還上一分冇，田春義。田春義我嘅強強我會去啦。哦。有在做動嘅片咧，韓國已經報名了呀。PVA 嗬，安燕難啊。睇演咧啊。張建銘咩？我細個我仔我來夢咧。哦，我說好久沒來台北哦，好像。청年迷宮樣嘅呀！哦，真係啊！個路啊，咁有變化唔太？有啊，個橋啊，那有啦，佢10年你台北變化唔太。叫冇耐啦。你嗰時可能一太了，可能會變化，因為佢個跳躍式嘅節目嘅嚇。好，謝謝，謝謝佢哈，長總。去做休息啊！哦，好啦，殺下來第3名嘅彭少塔帶來評判。好啦，等下啦。
龐大哥，龐大哥，然後第3名，第3名。哦，龐大哥咩要來過人哋節目比賽對吧？有啊，10多年前就唔掂，從下人我講笑，唔記得咧。哦，佢講笑嘅人太多咧。唔係特生係咪講笑？係啊，佢冇正經嘅啊。藝員有對應過嘛？有嘛？嚇，有酬報酬一下。我們 TP 的事情做。有印象當真嘅。真係哈，衝得 TP 好。太熟啊，就唔記得咧啊。啊？你係咪啊？太熟啊，太熟啊。太熟啊！太熟。沒有，因為我覺得他也長得很像維尼小熊，有沒有？咁有。有一點。哦，有一定印象啊，維尼小熊很可愛啊。當一下啊。也10多年咧。誒，個龐大哥嘅比賽經驗咪多吼？有冇？有多冇？從後生比到呀。係啊，應該30歲就開始教。就開始比賽啊？我正學啦。學3個。嗯。30歲時間。40兩年咯。有40兩年。係啊，37歲是出去比賽。所以嗰樣是屬於田傳一畢業嗎？嗰種是替拜的新竹內馬祖。哦，內馬祖。嗯，那也是全國的啊。咩全國的啊？係啊。哦，伊跟比田傳一哪較大？該竹東嘅下台呐，竹東。哦，竹東嘅下台哦。發源地啊，發源地啊。57年，停3年。54年開始誒。民國54年開始，啊又停3年，也已經57屆。迄個冇停3年已經60屆了嘛。係差唔多啦。係啊。哦。60屆比賽咧。比嗌做行下台。一場人好省啦。龐大哥之前有合唱團係嘛？唱下表演。合唱團是講我咪有啦。將前幾年將選啲咩啦？哦，係啊，繼續講區委會派那人哋也有預告啦，哦，也有預告。係啊，胡椒江老師啊，佢帶班戲啊，係啊，就聽聽戲，哦，表演啊樣，哦，那戲啊樣，哎呦，佢田傳一唔係總共參加過幾多擺？但係算唔出到，可以講當然都有。當然有啊。真係啊！我帶峨眉啊，個冇幾陣天啊。峨眉魔岩嗬。10公里啊！10公里啊！我算遠啊。10個分啊！哦，20分以內啦。哦，係啊。真好衝3個呢，難怪個田傳一哦，你還講人輕寬衝2個比賽。真的。哦，個全國性呢，比比啊，唔係，反正嗰邊比比啊。啊有乜個名次是來到呢個節目，來展現中國本大家堂。表現本太自家，你觀眾朋友可以嚇。係咪？哦，喺木嗰邊冇入樣啊，入邊至少有入樣啊，對吧？入邊全國先會看到啊。好，做得嘛？做得啦。你有興趣唱對了，有興趣你就會來啦。係啊。誒，跟啲峨眉當到嘅乜嘅水果園啊，有啊。有啊，係種到咁嘅啊。減咩哦？係啊，通減，冇通減啊，通減啊！喺過年嘅時節有一道好吃。全部嘅全部通減一道。係啊，通減當甜啊。通減好吃啦。係啊，哦，跟住個鐵有一道夾啊。冇啦，你結婚嘅天啊，兄弟伴啊，現在有幾多？哦，結婚咧算多咧一睇呢。結婚咧咩？一份就200人平啦嘛，係嘛？係啊，結婚咧3份就600人平啦。冇啊，5份啊，係啊，5份啊，全高平咧，全高平咧，唔似家2種哦，唔似家種哦。也有啊，好長嘅每隻咪你攞喺只過不獎咯，哦，做到唔係做到酸了冇一樣誒，真係，我看到當道嘅農地做嘅呢，安賣啊，好長年冇做甜食咧，佢都冇做啊，啊冇做然後就賣啊，冇賣本幾好咧。幾多錢 T？山坡地可以嘛？中間咪有嘅山家空。有希望。有係要去看啊，看山下在望啊。有希望嘛？冇意，有資財是嘛？冇人係個天唔個田樣。田樣啊？哦，做唔得。種田咧，而家嗱，個有中間嘅呢。哦，平地係呢？平地啦，平地中間咩哦？迄山咧，我就唔敢去咯，幾多歲咧，娘啊！真嘅，83咧，娘。73啊？83啊！83。我好小孩，我身份證唔看咯。哇！那邊冇愛看啦。哦，身份證冇愛看啦。83。錯啊！真是看唔出來。我講誒。
我大陆推72看得出来，佢83看唔出来啊。係啊，我大陸推介幾多年？78年，98年。15年呢，就15年前啦，大陸隊噶，阿個講，叫啊，熱啊，咁嘅正經種下哦，10天呢哦，做嘅種果子嘅正經嘅唔會老。係啊，真係哦，好難唔會老，真係啊，身體健啊，83講真看唔出來，看唔出來，完全看唔出來，真係厲害，係會保養，係啊。做到會試保養，歌要唱到好咩？好難唱歌下落線啦，落線，真係哦，反正很難，係唔係？歌唱下落去，乜嘅事情都不用睇嚟。身體會健康，有樣真嘅，真嘅嗬，係啊，好嘛，好，誒，呢個是 TMI 時間同講下，同佢聯絡嗬，買幾較貴啲嘅，便宜買藝啦，也有錢啲啦，便宜買藝啦，全部有錢。藝會比價嘅，好啦哈，好，什麼龐大哥，紫色哈，也可以哈。等啲當我手哈，哇，83咩，看唔出來83，一天嗬，要做嘅田私人真係冇強用嘅，每天咧要都要做田私。我讀到嘅種下嘅阿婆阿公嘅哋，全部都係嘅80歲起跳，看唔出來。俺自家做青島事情啊，種田啊，種菜啊嘅地方一定會，真的。哦，3號嘅入邊咪70人嘅。大條命啊，只看到啊，車門書欣賞帶來嘅路上。好來，彈開啦，嚟。花落南飛上來，好事空想啊，水滴江南。总爱前行，下来冲传扬客上了。家堂啦，英雄客义。為開花那，群學生過了。
食。参公菜啦，创新了。春生啊，显风范啊！哦，车太高，从书族，嘿。大条命铁一命，哎呦，前面输太高。运气较好，运气好吗？唔係運氣好，人家實力好。哦，我對其他嚟講，我講佢運氣好。哦，實力相當啦。運氣好啦，而家叫點頭啦。像我泰國特別。點頭。大家又不禮貌。你講嘛？你講嘛？啊，泰國啊！啊，泰國啊！現在我喺邊個偶像啊，東江記啊。真的。結果冇福得啦。好啦。運氣好啦，運氣好啦。攞咧。我開有上一絲的啦。啊，對啦。有差啦，有差啦。有上誒差有呢。差一度係啊。70歲人80歲個體力一定有差。哦，聽說有差。有時衝來就也50歲以上嘅啊，係啊，差唔多5年個體力差唔多做將，5年就動。5年就懂了呢。哦，你還保持到以後啊？是7歲了呀。哦，我是屬於逆齡成長。我是5年就懂，5年就懂。哦，哦，係樣哦。哦，可能60歲時就唔用誒。一般個撇步。好啦。哦，就運動啊，幾位運動。運動啊，保持心情快樂，歡喜咗。就唱唔用嘅啊，對嘛？也就是退休嘅，演唱歌嘅。哎，其實做青島事情哦。對客家文化嘅推廣哦，我有推廣。之前有合唱團嘛，係嘛？之前有帶過啦。街頭藝人咪有啊，你啊喊做嘅客家歌曲嘅演習營嘅，傳統嘅老流行組嘅演習營哦，係樣嘅。按多團體啊？最近我扮演了，就都無限一個桃園嘅沙溪台個創立嘅客家演習嘅課場啲啦，然後楊貴蘭老師兩個人合作就從他成立一個那個一個社區太學客家班啊。哦，跟政府有登記嘅啊？有，桃園市政府有登記。嗰桃園市嚟講啊，有47萬嘅人口啊。嗰個學校有，嗰個沙溪台有差唔多200班嘅那個各項啊，各式各樣嘅班。個學生，就冇一班嘅客家班啊。係啊，我係見上有冇？按你咩唔錯係啊？桃園北基真係桃園市講最多人口嘅一個地方啊。對，桃園市。客家人有多。客家人有他們有10多萬。10多萬，當多呢。係啊。啊，你好演到冇？啊，好演員有經過我扮演那個有個從那個構想上好去嘅，有可以等慢慢嚟嘅做個乜嘅送審核資格審核，送那個跟那個沙飛個政府嘅去學校去俾審核，個課場嘅那個編排的全部審核過，通過去真係招生真係最困難嘅一件事情啦，係啊，招生。特別個真係高中有嗱，人頭講有啲高中有啲要談戲嘛，講。客家班咯，特別已經成立過，不過冇人成功過啊。係啊，冇人嚟參加。我用話咧，10多萬人客家人有冇辦法成立，連一班都冇辦法成立嘅客家嘅那個高中班啊。奇怪啊！講下就一當然當努力啦，係啦。就講有咩就有22年。哎呀，不差，扮演聽聽啊，我見到見到。就講12張做的開班嘛，係啊，就有也有22歲。哦，桃園 Tiki 嘅朋友哦，都得參加一下。去參加咗錢冇？愛啊！愛咩少少啦？嘅錢要跟學費一多錢咯，冇便宜咯。哦，真的哦。幾位啊？2000人口哦。一學期嗎？一學期18堂課2000。哎呀，冇貴啦，唔會貴啦。1萬人教。我做藝樓楊貴蘭。哦，用 V 啊，難怪就冇人。要客創團嘅在地生根按到你。對啦。講下你要試這個
那边大理这个夫妻来，他个舆论全世界是看动来啊。我超高有没有走神噶？有没有从那个成果发表了？有没有发动来做？我会去参加做。咁所以唔俾幫忙可以上，佢都係咩特別去嘅，因為反正係會去嘅做廣告嘅啦。可能係用心啦，用心啦，咩演設嘅，係哦。對啊，哇厲害！讚。係啊，平常時每個人好有白山啊，有鐵山啊，有鐵山係差唔多20年前就全部鐵山咯，鐵山。但係就講跟那個。經改變啊，年紀增長有冇？會跟你信息會改變嘛？我從來變啊，沒有從山過就，我較冇時間。哦，冇閒咧啊！我較冇閒啊。最近他冇去就出嚟咯。我咩去山去幾啊10年啊？哦，真頭山。今日從細睇到太好。哦，好啦，好啊。誒，恭喜你嘅美術泰國嗬。去拜去比啊，也係。我去年拿到第1名，去年第1名，我有資格，我就去年就第100比嘛，去年拿第1名，今年拿第1名，係啦。去年咩要來衝？去年呀，老楊寶玉老師嘅，今年金鋪啊，明年都得嘛個？明年可能怎麼沒籌結組，冇做去對創組啦。籌結組，明年籌結組得，好唔好？跟我唱歌啊，踢過，一樣嘅衝啊！強下一比，係啊，好，阿子姐，多謝，多謝，好，哎呦，今日嘅節目已經結束了哈，結束咧，希望睇住介紹款。真係哈，唔該，安於搶到田傳義嘅好朋友嚟，從過本大家談，我相信大家談到非常嘅歡喜啊。係啊，每次嘅後人哋一定要用，喺後創過嘅朋友夾夾嚟報名。大家打電話落去096667060等睇住家打電話。好，今日非常多謝所有觀眾朋友收看，因為呢，啊，還有多謝3位辛苦嘅朋友啊，謝謝。3位田傳義從蘇族嘅欣賞啊，恭喜，讚謝哦，子謝。是孟小強老師，還有我最欣賞，子謝，辛苦了。謝謝。是孟天同嘅觀眾演員，辛苦了，子謝。好，下禮拜我們今日聽到正式說話呢，老年大旅隊，老年共哈來，